狐狸五四三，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狐狸。哎，不对，还没换战豆腐。好，今天是洗碗的第二天，所以已经换好那个洗碗的衣服。终于，忽然间觉得好像被骗了，这样变成我每天都要自己洗碗了。我本来就是每天都是我洗的。小红，洗碗了。我是莉莉，然后今天是爸爸的洗碗日常。然后再讲是爸爸的洗碗日常啊，这个计划就叫爸爸洗碗日常。来，过来，擦桌子。今天还是有点油，强力开始。喜欢我洗碗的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加留言哦，这样会继续洗下去。洗碗前记得帮我按个赞，还有订阅我，分享上小铃铛，可以收到新的影片。就是还有就是，愿意分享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